我们再继续了哦，可以吗？会不会太快？好，我们就继续了哈，我先讲一下步骤哈。好，切换一下画面哦，三二一。好，那么接下来哈，我们已经知道说我国小可以做哪些事，然后国中可以，高中大学可以做哪些事，对不对？我们每一个地方哈，每一个地方都已经做了这样的一个分析。好，那这时候请你先存一个版本，好，你先去把它档案存档，存成另外一个版本，比如说这是初始想法的版本。为什么？因为我们等一下会做很大的移动，好，所以你要把这个原始档案可以存起来，以供日后做参考。好，所以当你存起来之后呢，然后我们会另存一个新档，好，另存一个新档，然后给它一个新的名称，好，用新的来做改动，好，改的接下来要改什么呢？接下来很简单，就是会诊一下所有国中小能做的就通通放在一起，所有这个高中大学能做的就通通放在一起，所有生活平常生活就可以做的就通通放在一起，好，就像现在这样，就像这个一样，好，就根据你刚刚的分析的内容，然后你就会诊了一份，高国中小的时候，你就为了训练这个说故事能力，做演讲，那我就像只要有上这一类的课，我就要很用心，然后甚至呢，有一本书叫做把无聊说到感动，我要好好的把这一本书看一看，然后摘要一下，然后常常做起来，是不是这样？然后呢，我要去参加创客社团，因为在这个社团呢，高国中小现在几乎都有这个社团，然后我可以学到那个2D、3D 公仔的绘画，公仔的制作，这个都是可以学到，还可以学一些文创的周边，这个都可以学到。然后我也多多要参加这个学校的社团或者是学校的这个担任干部的部分，为什么？因为身为一个领导者，那或者是说你在团队里面常常会需要跟人家沟通，那当领导者的会需要有一个领导的说故事的能力，所以我就可以多练习说话，然后练习顺便练习规划的能力，那我也可以多看一些童话故事、神话故事，多看书，百利无一害，所以这个是在国小阶段就能做，然后在大学阶段呢，我就比较厉害了，那我就可以去练一下脚本要怎么生，所以我可以学一些游戏化发展，这个是专门研究动机的，怎么样把你带入那个游戏里面，让你不吃不喝不睡，就是只想打游戏，那学一些什么成功学啊、行销学啦、可以订 podcast 的，可以看那个 YouTube 的 TED 系列啊等等，然后你也可以学一些设计工具，那平常呢，我就要结识这一类的人脉，参加相关的网络社群，所以现在 AIGC 很发达，对不对？各位都想学 AIGC， 其实最快的方法就是去脸书啊、LINE 啊，有相关的社群你就去加入，那你一天到晚就可以收到相关的讯息，谁又发布了一个什么样的作品，谁又介绍一个什么东西很好用，谁又跟你讲什么技能要怎么处理，谁又跟你讲，我可能就要开课，你可以去听一听，所以然后你可以认识很多人之后其实就很方便，有问题找得到人问，可以提供很多意见，那平常呢你就要去多参观这一类的展览，动漫展，多元的创作应用，部落格，这个很重要，你自己齁，现在高中大学不是要有那个学习历程记录，其实齁，如果你去补习班然后做一些成果，这些东西其实教授不喜欢看，看了也没什么用，因为那上面就是有钱人的说话的那个教授真的不喜欢，除非他是很没水准的教授。好，那真正教授看什么？真正教授要看你的成长，你对这一件，你对要进来他们系所的那个认真的程度，
好、哦，所以认真的程度从刚刚那个你这个规划就可以看得出来，然后你的执行过程，对不对？然后重点是看你的成长的记录，所以你的部落格就是你必须要有一个可以记录你从小到大为了进这个系属的努力的内容，啊、哦，你必须要有这个东西。那至于是不是部落格，那无所谓。好、哦、啊，所以如果你今天想做游戏产业，你最好有一个可以记录这样的一个，所以有很多人就开始玩游戏，然后开粉丝频道，那好、哦，然后就是他没做什么，他就是一直打游戏给你看，好、哦、看，然后他就一边讲他怎么过关，用什么策略，好、哦，这样他的粉丝人数就会一直往上冲，这个就是他对游戏的热情，好、哦，哎、啊，有粉丝就会有你可以转线的那个机会，好、哦，那所以这些东西。你都必须要有一个记录的平台，以方便日后你要争取，或者是说你要去那个产业啊，我老板为什么要用你？我为什么要用你来帮我写游戏？报告老板，我的粉丝有2亿了，你用不用？我当然用啊，废话，我不然给你用，我薪水给很高啊。对，所以就是这些东西你要去处理，然后人脉很重要啊，就是。这些跟你相关的人，你都把它当作老师，就常常去倾听他。哎，真的是有关系就没关系啊！你问什么他都会回答你，因为他跟你很好啊。没关系，那就有关系。就是你跟他都跟任何人都没有关系，哪一天你想要问个什么事的时候，谁理你？对不对？哈、啊，好、啊，所以要倾听那个专业能力很强的老师啊，作为日后咨询的对象。好、啊，所以你就把。国中、国小、国中，就是你分阶段把它整理出来。好，那整理出来，请各位再给各位一点时间，你就稍微把你现在做一下整理，好，调整一下。好，要记得旧的先另存新档，就是旧的可以先存起来，然后你再另存新档，哈，开一个新，就是用新的档案来继续做这件事。因为你会把整个结构大幅度的改动，好，那怕万一之前有一些东西没想到要补充什么，或者忘记什么东西，啊，你就会存一个旧的，这是我的习惯，那你就会获得历程的记录，对不对？啊，你要拿这个去教学也方便，你会有各阶段的记录。我从来没想过这个问题的人呢，啊，以前可能就是。为你的父母而活着，对不对？啊，为你的家庭而活着，好、啊，从来没有为自己活一天，啊，对，这时候该好好想想啊，尤其是我们这种人生剩下不到四分之一、三分之一的，对不对？啊，真的要对自己好一点，为自己而活。啊，年轻人更要学，因为你早一点开始，你的人生会过得很精彩。好，那我想拉那个重新拉分类应该比较简单的，我们就继续喽。然后把画面切换一下。好，所以你会做出来一个类似这样子的一个啊一个心智图啊。那之后看你要不要把它转成鱼骨图的形式，感觉上可能会比较好，都没有关系。那你自己再决定。好，那我们就会出现一个哦，我想如果想成为一个这个。西点面蛋糕师，那我国小要做什么？我高中大学可以做什么？哦，平常日常可以做什么？哦，当我这个面向都有的时候呢，我就会做一件事，我会把它，哦，如果现在还没高中大学阶段，我就把它缩小，哦，就把它缩小，我只 focus 在国中小，我要，因为我现在假设我现在是国中小，那我就把这个阶段，哦，跟平常这个阶段打开。然后我就去把它印出来，好，把它印成纸本印出来，那
更如果你想要更那个的话，你就把这一个部分单这两个部分单独印成大张的，把它弄得美美的，把它贴在你的床头，贴在每天看得到的地方，好，贴在你每天醒来第一眼可以看得到的地方，然后把你自己进行催眠，这也是心理学，好，也是比马龙效应，是自己对自己的比马龙效应。那所以当你每天可以看到这个的时候，你就会每天把自己的一个信心跟目标一直在巩固，在巩固，一直让它更固化一点。所以我会知道说啊，我知道我这几门课要特别的专心，特别的留意啊这些课程啊，所以我去真的，因为你心里有底，那所以那个东西会上那个课的时候，你不用老师提醒。因为这是我要，你刚刚早上有讲，这是我的需求，有了需求我就会有动机，我上课一定会特别认真、哦、就可以显示出你的态度、哦、所以有了需求有了动机之后就会有态度，你上这个课就会格外的认真、哦、然后我现在要讲的是就是你把它印出来之后每天都看得到，所以你放在冰箱放在厕所，每天提醒自己你未来就是要成为一个面包师点师，所以你很有目标，你的生活就会，你不但这样，就是你平常你在日常生活中可能就会遇到某些事情，你可能走在路上诶就突然看到有一个人在吃面包，你就会有一些想法，诶这个人为什么连过马路都吃面包，这个面包有什么吸引人的地方吗、哦、你就会去想这件事，或者是说他为什么连过马路都要吃着面包，他是有多饿吗、哦、可以饿到这种地步吗，不安全吗、哦、你就会开始想这一类的，反正任何事情都可以跟你的面包蛋糕师产生关系，甚至你看到那个红绿灯、嗯、那做是如果做一个人小绿人的这个面包会不会大受欢迎呢、哦、你就会有很多的想法，在任何场合任何地方你都会出现跟你的这个东西有关系的想法、啊、甚至天马行空你从来不曾想过的，就是因为刚刚我讲的那个效应、啊啊、所以就会有很多的想法、啊、那所以很重要把这个印出来，每天看得到，日有所思夜有所梦，有时候甚至梦做梦都会梦到、啊、真的做梦都会梦到、啊啊、这是一件事、啊、那另外一件事呢、啊、各位已经看到我这个标签啊，这个标签啊，各位还记得在图标这里可以设置标签，对不对？好、啊，我们其实哈、啊，自我啊，终身自我成长，还有一个很重要的事就是自我控制啊，自我控制就是你必须要有后设。那我现在这个贴在床头这个动作，就是让它牢牢的锁在你的脑袋里面，你的脑袋一直会有这一个框架。存在那边，所以当我遇到任何事我都会经过这个框架，我会检验一下，诶这个有没有跟我的有关，如果跟我的那个有关我就知识行一下、哦、所以我现在把这个东西牢牢的后设在你的脑袋里面，那你就会去思考这一件事情，所以那当你有了这种一个想法之后，接下来就是自制的能力，就是自我控制的能力、哦、所以你要养成一个习惯，就是说我这每一个项目都是我要做的项目，那我的执行率我现在做到哪里了啊？如果这个已经完全克服了，那本书已经完全读完了，或者打了勾可是诶这个我做完了，做得很完美、啊、或者是说这个都还没做、啊、因为可能没有相关的营队或者没有报上名、啊、那我就下一次再努力，你就可能升五年级的时候再努力、啊、那所以你就可以很清楚的看到你的进度、啊、你的实施的状况，你的进度，然后完全实施的你就可以产生新的目标，你不要闲闲没事嘛。所以除了创生社团那我校内的都已经参加过了，也没有新的东西，也没有新的老师来，也没有新的课程，那我可不可以去参加什么假日的补习班的哪里的，或者是隔壁学校办研习，可以啊，那我就另外加一个、啊、所以已经完成的可以再另外找，那还没有完成的你就继续努力，可以看到每次的进步。好，那像这种，假使有这种，这个就是一直没有机会啊，
那你就要换一种方式。假设这个东西一直都在这里不能有机会，那你就要去想另外一种方式来处理这个部分。好，好，那所以这个叫做，这个其实就是那个 PDCA 工作清单检查。以前我们去那个，好，顺便讲一下我跟我老婆相遇的故事。我们大学的时候，静宜大学嘛，我是插班去念他们那个念数学系。好，那个我进去是大二，念插班。那进去之后，我们就会去找那个打工。那打工有一次，我就去一家补习班，那个是当地的那种很小的补习班。然后那时候时薪是一个小时50块，好，那比那个其他同行是非常低很多。但是因为我们只是打工，所以其实会不会在乎一个钱多少啊？所以我第一天我就去面试那一家补习班，然后进去之后，老板就请一位那个美女啊，现在要讲，他就带我去看一下那个补习班的教室，所以我就这样跟着他这样绕一圈啊，绕完一圈之后，我们就各自上工，就开始做那个三轮车上的事情。然后第二天我再去的时候，我就想说跟那个美女打招呼一下，毕竟师傅有见，就看这个老师没有再出现过，我就没有再看过那个老师了。然后一直到那个大二明通识课有一个必修练习，我就看这个人穿着泳装，因为我们游泳课最后一天要考试嘛，这个人我好像很熟悉，在哪里看过的？我就努力想了很久啊。补习班那个带我去参观教室里面，然后我就跑过去问他说：“那个学姐，请问一下，你是不是有在补习班上班过？”然后他想不起来哦，想不起来，他想了很久才哦，那个补习班，对对对，有去过一次。我说：“你为什么后来没去了？”他说：“因为那个补习班薪水太低。”所以他就第二天他就没去了啊，我在那边做了好几个阵子。好，那是我跟他认识的第一次。好，是这样子的齁，那后续还有很多，恕不在此耽误大家的时间。好，那你就每次都参加我的课，一下子刺激我，然后每次我讲一点讲一点。对对对，好。人的缘分蛮奇怪的。我其实跟他后来就没有再联络，好，那对，只是后来又有一些情况，突然又联络起来，好，所以这个大概是上天注定的。好，所以当我们把这些东西哈，你在运用，你把它列表之后，放在一个平常就看得到的地方，然后你会自己会去做一些记号，做一些检查，甚至用原子笔都没有关系哈，你就会知道你自己的进度在哪里。他知道自己的进度在哪里之后呢，你就会有一个自我控制的能力。好，来，自主学习齁，他其实要学一些东西，就是你要有目标管理。所以我刚刚跟各位讲的就是目标管理。你一开始有了愿景，对不对？有了愿景之后，我们是不是要做一些简单的系统筛选，你那些能力需要什么样的能力，那个能力里面细部需要哪些比较细的技能啊，然后你做了一下规划去再去管理。然后接下来时间管理啊，所以我们把那个国中国小啊高中大学不同阶段我们把它分开，是不是就做了时程规划啊，时程规划之后你就可以针对每一个部分去做分布的控制。我国小只要 focus 在国小这个阶段我们要做什么事啊，分布控制。然后你用那个清单检核法 PDCA做一些标记，你就可以知道说，我哪些做了，哪些没做。那我在剩下的时间里面，我哪些该赶着做，哪些该慢慢做，好，哪些该你再更努力一点，哪些已经完成可以放掉了，好，所以这些东西你就会有自己的这个时间的管理，你就可以充分的自主。好，然后这些东西都必须仰赖你的这些独立自主的思考，好，这些系统思考有很多了。那我们这边只是讲到其中的一个部分，那看刚刚的知识型也是一个系统性的思考，包括我们那个第三节第四节要讲的，那都是面对不同属性的系统性思考方式，那这个都很重要，你必须要同时拥有这
三个部分你才能够把自己学习给做好。好，所以这个部分就是跟各位再分享一下。好，那请各位齁，就是把刚刚那个心智图齁，把它完成一下，然后就可以角标到第二个部分。好，我们再给各位一点时间，画面还给你。好，一样就是简图过去贴就好了，简图过去贴，然后我有把那个规划未来的这一个部分的步骤，我有写在那个作业的上面，所以你知道有六个步骤，你就把这个六个步骤稍微了解一下，以后你回去带小孩，自己要规划一些目标的时候，就可以这样处理，这样就会让事情变得简单。好，事情就会变得简单，不会是一种虚无缥缈的目标，因为你已经透过这个过程把它完全的具体化。